莹剔透的天然水晶，华丽耀眼，是万众瞩目的焦点，同时具有超自然能量，成了人人争先恐后的摆设艺术。它是天然的东西，要在岩层里面吸收数以万种矿物质跟长时间挤压累积，才有办法形成一个六角晶面。我是觉得它应该是自然的力量很多吧，所以才会那么多人推荐这种东西，对人体有帮助。水晶具有独特的生命力，只要时常清洁水晶上的灰尘，就能一直持有水晶原本的色泽。而水晶洞的摆设位置也很讲究，因为那是能够带来改变的关键。就说其实看了心情会好啊，那也是一样，其实把它放在家里，不管是对于自己的信心啊，或是事业，或是看到它心情就会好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大的重点。除了市面上经常看见的紫水晶，店内也有贩售黄水晶，是紫水晶经过加热后所产生出的颜色，100克里只有5克才能加热，所以数量非常稀少，也是黄水晶的珍贵之处。世界上大多啦，基本上90%以上都来自巴西，南美洲巴西跟乌拉圭那边。岩灯的话，人家是说可以净化空气，我觉得它是暖色系的东西。当夜灯的话，有温暖柔和的效果。天然优质的水晶产自世界各地，而周老板的水晶是来自于巴西。每一颗水晶洞独有的形状，更是展现魅力的艺术品。台湾人都喜欢洞口深又凹下去的，就代表说钱财只进不出嘛。然后如果套用在五行风水老师搭配，是说金木水火土五种造型。所以其实说喜欢，不如说这算是一种兴趣啦，因为你就看它，其实它不是一般的石头，它也算是艺术品，而且它算是有生命。最大的主因就是很实际，那它也不会吝啬分享自己的东西。我一开始是兴趣，然后不懂到底好坏差异性，可是他就会告诉我说，哎，他的一些细节啊，那怎么保养，怎么照顾，然后就有一样的兴趣嘛，因为都是一样是收藏者啊。周老板希望每位顾客都能够买得开心，也看得开心。对于热爱收藏的他而言，艺术品就是喜乐的象征，水晶洞便是他的喜乐来源。像木头类的，我们都比较喜欢天然的东西啊，都要长时间形成的东西我都还蛮喜欢。基本上我们是想说用服务业的角度，因为我们不是商人世家出来的嘛，我早期是收藏过来，也缴了很多学费，所以我也是标榜说，你如果买我的东西你不喜欢有瑕疵，我都可以全额退你。一开始没有很支持，对，就觉得这应该不是很好的工作的地方。那之后的话就是自己慢慢下来接触，会觉得哎，其实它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，对，会值得让人家喜欢，然后后来就会开始慢慢的就是支持它。我觉得最大的困难就是夫妻之间的沟通以及协调，那在我们在每一次的沟通跟协调中会慢慢的找出所有的问题，对，那我们也会一起努力的去改进。一路上夫妻两人相互扶持，即便有沟通上的摩擦，那也是帮助他们解决问题的方法。同时为了让品牌能够走得长远，他们也愿意不断的突破，走出自我品牌。直播这个平台是很加分的啦，但是要看你卖的是什么。据我所知做这一行的，我觉得好像很少有品牌经营的概念，不多啦，我觉得不多，不是说没有啊，我是想说用品牌的方式来经营下去。无论是水晶洞还是木雕品，都是周老板的珍藏，愿每一个珍藏能够真正为人们带来与众不同的艺术空间。